师弟啊，修炼资质是天生的，强求不得呀。你要放宽心，没必要自寻短见啊。你谁啊？你没有谁啊？不是我竟然穿越了，成了乾元宗和我同名同姓的弟子。这家伙因为资质太差选择了自杀，这才让我得以重生。这心态也太脆弱了，活着不比什么都重要。系统绑定成功，新手任务已发放，拔剑10万次可获得奖励剑仙熟练度大成。师弟，我没事儿，大师兄，我不就把佩剑吗？佩剑，快！哦，还真有，不过10万次，我得拔到黄天马月去。大师兄，师弟他是不是疯了？劳烦大师兄担心了，我没事儿，好得很。你们快忙各自的事儿去吧。真没事了，那我们就先告辞了。如果你有什么问题，尽管找我，或者是诸位师兄们。行了，我知道了，你们赶紧走吧。这大师兄还挺负责的。这家伙怎么没有真死？真是丢人现眼！叶离啊，我知道你素来和江衡不和，但他是我们的同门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话？难道我说错了？江衡他资质这么差，何必为了他浪费宗门这么多资源？够了！我以后不希望再听到这种话。今天师傅要讲道，不过我如今都有这拔剑技能，好像听他讲道也没有啥用。这位师兄，你又不打坐练功，也不练习招式，光拔剑有什么用啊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我这叫斩天拔剑术，就是要不断练习拔剑时发力的角度和力量。原来是这样啊！哎呀，江衡这孩子呢，以前自学过短剑，想必是遭到了强烈的刺激。这孩子心地倒是不错，就是这个资质啊，差了那么一点点。算了，以后还是少刺激他，只要他能想得开呀就行了。嘿嘿嘿嘿。哎呀！你在干什么？哎呀，光天化日之下，成何体统啊！哎呦，原来是师傅啊！你知不知道人吓人会吓死人吗？我当然在修炼了。这个拔剑也要修炼呐？师傅，这你就不懂了，我这叫斩天拔剑术。为师呢，今天正好有空，我就给你们讲讲什么叫道。正所谓内功之传，脉络甚真。不知脉络，勉强用之，无利于义，而含有损。算了，这资质果然太差了，一句也听不懂。看来我这辈子只能靠系统。气纳丹田，冲起命门，督脉过为履。由其中直上泥丸，下人中，云交吹动气源。江衡，你给我滚出去拔剑去！你给我滚出去拔剑去！滚就滚！哎，好了，我们继续啊！引人脉，降众楼，反入气海。哎呀，我都被他弄乱了。今天就到这儿吧啊！另外呢，为师还有件重要的事情要告诉你们。3个月之后便是3宗10年一度的大比，
你们一定要勤学苦练，在这次大比之中取得好的名次。此番比试呢，关乎到宗门能够进入极渊之地的名额。近20年来，我们宗门2次垫底，只能分到1个进入极渊名额。极渊之地里面呢，有各式各样的灵草，而且还有传说中的仙药。只要你们能够达到1株，便是你们天大的造化。谨遵师命，我等一定全力以赴。大师姐，你回来了。此次下凡游历，可曾遇到危险？我在外收到消息，江恒自杀了，可有此事？是这么回事。那他现在人怎么样了？没死着，活着呢。那就好，我先去看看他。此番外出，我特意寻了些提升他资质的灵药，希望能够帮助到他。江恒，你这个……呸！登徒子，光天化日之下，竟做出如此龌龊之事，枉我还担心了很久。最好现在就死，死外面，别让人知道是我乾元宗弟子。呸！哼！躺在床上也不耽误我拔剑的速度，还不用那么累，美滋滋。大亨，给我滚出来！谁呀？进来不知道敲门有没有素质啊？刚才大师姐从这离开，脸色就不太好，你对她做了什么？莫名其妙，我做什么了？什么师姐？你还装？大师姐刚回来就火急火燎跑过来看你，你倒好，把大师姐给气跑了。我就说，像你这种根本就不值得师兄师姐的关心，可他们偏在乎你。嗨，你说事儿就说事儿啊，别人身攻击。叶离，你在这做什么？师姐，你来了，你来说说这个江恒对你做了什么？师姐，你不用怕，我刚才亲眼看见你从这里离开的。你来说说，是不是这个对你做了什么？事到如今，你还不承认是吗？这就是乾元宗大师姐，刚才是他来找我。我刚一直在房间里修炼拔剑术啊，怎么了？原来刚刚师弟是在修炼拔剑术，是我错怪他了吗？你以为我会信吗？你信不信关我屁事？好了，我刚才是忘了拿给师弟的东西了，所以才回去。啊！这是我为师弟求来的地灵丹，此丹有修复经脉、提升根骨的效果。为什么江恒这个总能得到师姐的关照，连这种至宝都要送你的？这就是地灵丹啊！不过这药对我也没什么效果，师姐你快收回去吧。不是，我没病也没伤呢，要地灵丹做什么呀？可它能提升你的根骨啊！多谢师姐关心了，但是根骨之事呢，不能强求，我已经另寻他法了。行，懂事了。那这东西我帮你留着，等你什么时候需要了，告诉师姐一声。我就不打扰你们修炼了。师弟怕是已经彻底放弃了，不过你放心，此次三宗大比之后，我定会从秘境中为你寻来灵药，彻底改善你的资质。我就不打扰你们修炼了。师姐慢走啊！你还在这干嘛呀？江河，你很得意是吗？我得意什么呀？觉得受到师兄和师姐的关照，就能高枕无忧了是吗？哎，到底说什么呢？你很快就会知道，等到三宗大比，我看谁还能护得了你。什么意思？你放心，到时候你的选手包你。哦，借别人的手杀我呗？这你大可放心，我选的人很有分寸，顶多把你经脉打断，彻底变成腐魔而已。哼，那我还得谢谢你手下留情呗。你以为我在跟你开玩笑是吗？前段时间大师兄受伤，听说他的经脉受损，此生修为再也无法突破了。这事儿跟你有关系啊？你猜？我靠，
你真下得去手啊？大师兄平时对咱们这么好，谁让他向着，这是对他的惩罚。至于你吧，还有心情关心别人。实话告诉你，前段时间你自杀的事情，是我做的。我是趁你不备，把你推进水里，可没想到你小子命真大，这样都死不了。怪不得我总觉得浅山自杀怪怪的，原来是你。哎，那你把这些都告诉我，你不怕我出去给你告发呀？证据？没有证据谁信呢？好好珍惜你现在的时光吧，江河。你不管了，我得赶紧先完成拔剑任务，到时候不管别人做什么，我都有实力自保。哎，这在做什么呀？这么大张旗鼓的迎接谁呀？师傅正带着我们迎接天剑门和金雷谷的人。天剑门和金雷谷，哦，就是和我乾元宗并称南域三宗的另外2个门派。迎接他们做什么呀？来参加三宗大比啊！今天开始，你不会不知道吧？三宗大比原来就是今天啊！这是1000年前定下的规矩，关乎三宗是否能进入极渊之地的名额，每10年举办一次，轮流在各派举办。上2次分别是在天剑门和惊雷谷。哦，不错，但那2次我们乾元宗输得很惨，连续2次垫底，在极渊之地的收获远远低于其他2派，没有秘境宝物的帮助，宗门弟子修炼越来越好。再输下去，恐怕我们乾元宗将沦为南域末流。这次你大师姐回来，就是为了赢得此次大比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来了。他是谢流宇，年轻一辈，赫赫有名的后起之秀，据说已经成功突破先天。谢门主，好久不见。张真人，别来无恙啊！此番带我儿来见见世面。上次交锋时你还是后天九重，现在也还是，怎么一点长进都没有？我可是已经突破了先天2重。你要不是我大师兄此前与你交手受了重伤，他怎么会突破不了先天？怎么了？生气？有本事来打我！有本事你……谁在发出声音？你再发出那种声音，你信不信我打断你的腿？哦，听说乾元宗出了个有名的废物，果然就是你呀！前些日子还闹着自杀，可惜没死成。后来像疯了一样，成天练习拔剑，也不知道修炼，果然是一滩扶不上墙的烂泥。住嘴！资质差又如何？至少我师弟有一颗向道之心，他能坚持拔剑3个月，你能做到吗？光拔剑有个屁用！我要是像他资质那么差，我早就自杀了，免得丢人现眼。这我可不同意了啊！我资质差怎么了？我资质差吃你家大米了？我资质……哈哈，张真人，谢门主，王公主，什么事啊？这么热闹？这是惊雷谷的大师兄徐清，也是赫赫有名的先天高手。你就是乾元宗鼎鼎有名的大废柴，听说你寻死不成，疯了！现在成天拔剑，整个大陆都传遍了。不是吧？这事儿怎么传得这么快啊？这个世界的人都这么八卦了。行了，都进去吧，三宗大比马上就开始了。在场的所有乾元宗弟子，有一个算一个，全都是蝼蚁。我来跟你打。就你们乾元宗这种货色，每年竟然还能侥幸获得一个秘境的名额，简直是浪费！
今天我站在这里，你们一个也别想上来。县掌门，你儿子说这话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张真人，你难道不知道你乾元宗近几十年来青黄不接，早已沦为三宗末流？哼，就是。如今三宗名存实亡，乾元宗每年却还要拿走一个秘境名额，简直是浪费。我看这规矩该改一改了。胡说！这规矩是三宗老祖1000年前就定下来的，怎么能说改就改呢？天时不同往日，我相信，若是老祖他老人家知晓三宗现在的情况，也一定会理解的。我不理解，你们两个老家伙，我已经忍了你们很久了。平日里打压我也就算了，你们简直是狼心狗肺，一点旧情都不念。我乾元宗壮大的时候，你们2大宗门遇难，我们是怎么帮你们的？你们都忘了是吧？反正今日之事，我们2人已经定下了。你张真人，极渊之地的情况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年老花甲之人皆被排除，只有年轻一辈的弟子才能记住。既然乾元宗已经没落，何不把机会让给2宗？我等弟子想必一定会记住乾元宗的恩情。一共6个名额，你们2大宗门每次拿走5个名额，你们就不能给我们乾元宗留1个名额吗？休想！好言相劝你不听。哼，给你们名额也不是不行，只要能击败我儿，给你们乾元宗1个名额，又何妨？我乾元宗最有希望的就是我的大弟子，可是他现在已经没有了先天，怎么比怎么打？那是你的事情，别怪我们没给你机会。你们，你们，只差888次，终于能完成任务，马上就能获得剑仙熟练度大成。难道这次我乾元宗1个秘境名额都没有？师傅怎么说？真是好笑。他们明显是有备而来的。你们乾元宗就这点实力吗？够了，我来和你比。大师姐上场了，大师姐在外历练多年，这一次一定可以一举赢下大比。没错，你就是乾元宗的大师姐，齐秋雨都败在我手里，你又能怎么样？少废话，既然上了擂台，那就各凭本事说话。师姐加油，一定能赢的。师弟，你放心，你一定会为宗门赢得这次大比，进入秘境，拿到帮助你的灵药。谢谢师姐。为什么师姐都上擂台了，还要处处为这着想？乾元宗的父真以为自己赢定了？巨入小心呐！这怎么可能？我们同为先天，差距怎会如此之大？就这，果然是宗门出来的弟子。再来！就是，再打几次都是一样的。怎么会？连师妹都不是他的对手。师姐，还不认输吗？看是师姐，认输吧，不要再打了。师姐，快认输吧，再这样下去你会受伤的。我绝不可能认输，我一定要替宗门拿下这个名额。想要名额呀？也可以，你跪下来认输，并且陪我一晚上，可以大发慈悲，送你们全员宗1个名额。师姐，你不能答应他。天剑门，欺人太甚！你做梦！机会已经给你，你别不珍惜。知道了。师姐，师妹，
什么大事情也不过如此。你们乾元宗果然是一帮疯子。既然如此，那这次极渊之地你们便没有资格参加了。好了，如果接下来没有乾元宗弟子上台，那这次极渊之地名额的事情，就算乾元宗自动弃权。还有不服的吗？还差588次，但再不上去，乾元宗就要被取消资格了。叶师兄，拜托你先撑一会儿吧。谁穿的我？就你也配挑战我？乾元宗叶离，请赐教。你还没有资格做我的对手。能不能做对手，打过才知道。等等，我认输。叶离，不是吧，叶师兄，我这刚爬了一半你就撑不住了。江恒，是你！既然你认输了，那我就饶你一命。还有谁敢上擂台吗？什么？江师弟，你说你能一剑斩了谢流云？我没说。什么？他说不是你们起什么哄啊？我什么都没说。江师弟，输人不输阵，有志气啊！好样的，江师兄，没给咱们乾元宗丢分。江师兄加油！即便是输了，咱们也不赖你。不是你俩起什么哄啊？合着挨揍的不是你们俩是吧？江师弟，话都说出去了，你不会不敢上了？你要是不上去，可寒了众同门人的心了。不能再拖下去了，也罢，上就上。好，上。江恒，刚才所受的屈辱，要以100倍偿还。你就等着被废掉全身经脉，变成真正的废人。你这个不会是想上来挑战我？这个还真的上台了啊！江师弟，太危险了，你快下来！江恒，你能有胆量上去，为师已经很欣慰了。你呀，确实不是人家的对手，赶紧认个输，下来吧。师兄就位如此地位，也敢上台挑战，真是我辈楷模。江师兄，好样的，好样的！你们这些蝼蚁还真是不知所谓，看来是我下手太轻了，让你们产生了什么误会。三宗一脉相承，你确定要咄咄逼人吗？什么一脉相承？你们这帮配与我天剑门并列三宗吗？你既然已经上了擂台，想下去只有2种办法：要被我打下去，要么跪下来认输，并且从我胯下钻过去，我就当你认输了，你可以下去。就没点回旋的余地了。弱肉强食，你们弱者就应该被我们强者狠狠的羞辱。还有88次，拔剑任务就完成了，只要获得奖励，击败这个谢流云，应该问题不大。来吧。你还真想动手？好，那我就让你看看咱们两个之间的差距。这是被吓疯了。师兄，这是……我懂了，江师兄，这是在表现他不屈的精神。即便知道赢不了，也绝不认输。原来如此，江师兄，好样的！你们别添乱了，江师弟，你快认输吧，你不是他的对手。
你有没有听见我说话？你敢耍我？哎，等等！谢师兄，他好像在耍你啊！张真人，这就是你们乾元宗的弟子？你们乾元宗难道都是这种货色？我看也没有存在下去的必要了。你敢耍我，我死！江师弟不认输，你不是他的对手。哥们人呢？听说你意志很坚韧是吧？你现在认输，跪下来给我磕头，我还能饶你一命。哎，这小子，你赶紧认输吧，不然就被他打死了。叫我10几次，我说了，够了！再发出那种声音，我就砍断你的腿！好，想死是吧？我成全你！恭喜宿主完成拔剑10万次，获得剑仙熟练度大成。我下界竟然有人打破枷锁，成仙了！没想到，在下界那种灵气贫瘠的地方，也有人能成仙。启禀先帝，此人在下界成仙，导致下界规则更替。长此以往，下界将会有更多的人成仙。一旦成仙的人变多，他们就会有可能自成一方上界，恐怕要跟我等平起平坐。此子断不可留，下界绝不能有人成仙，但我上界根基。先帝，先帝，臣等愿前往下界查看源头。准。刚才发生了什么啊？我竟然从江衡的这一剑中感受到了心悸。这还是我认识的那个师弟吗？师弟怎么会打败谢流云呢？怎么会呢？这江衡怎么有这种实力？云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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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没事吧？你这是什么剑法？小小拔剑术，不值一提。你，云儿，云儿，云儿，竟敢伤我儿！给我儿偿命！呀！敢欺负我徒儿，你真以为我不存在吗？张真人，此次偷袭致我儿重伤，当真要袒护他？原来是偷袭呀！哎，你个老糊涂啊！你以大欺小，你不害臊啊你啊！技不如人呢，就滚回去继续修炼，别在这丢人现眼了。你，张真人，不管怎么样，今日之事，你张真人必须给个交代。我给你个屁的交代！我给你，你儿子打伤我很多的徒弟，我还没说话呢。怎么着？
你儿子现在受点伤你就受不了了。我还是那句话，技不如人呐，就赶紧滚回去好好的修炼。张真人，今日之事，若张真人不给个交代，我二宗就此和乾元宗划清界限。至于秘境名额，你们乾元宗更是一个都别想。你废话太多了，不是用实力说话吗？上来啊！我就在这呢，打我来啊！一个接一个来，瞪什么瞪？不服上来！黄口小儿竟敢如此猖狂！谢门主，何须你老人家出手？让我来收拾此人！你这个，方才不过是靠偷袭才打败了谢守邪，怎敢如此猖狂？真当我二宗没人了吧？哎，你废话太多了，打不打？你，徒弟没问题吧？放心，师傅，小菜一碟。既然是大比，那还得继续。咱们两个老东西就下去吧。你不会玩不起吧，谢门主？啊！来人，将你师兄抬下去。哼，嘿嘿嘿，耶！谢门主无需担心，徐青乃我惊雷谷大弟子，一定能帮令公子报仇。那这次不死也得落个残疾。多谢王谷主，我要让那小子受到和我儿子一样的痛苦。我还要谢谢你，要不是你，我们惊雷谷这次大比第一也不会拿得这么容易。等我赢了你，就能为我们惊雷谷赢得更多的秘境名额。哈哈，这还没赢呢，就幻想上了。谢门主刚刚都说了，你是靠偷袭取胜，同样的招式，你以为你还能使第二次吗？是吗？我看你也没准备好嘛。你可耍我！哇，这是惊雷谷的独门绝技惊雷拳，许昕一上来就放这种大招，师弟危险了。什么？这总真输！妈的！这怎么可能？赢了，师弟又赢了！这不可能！难道这两宗所谓的首席和大弟子都是吹出来的？不然怎么会连江龙这个打不过？这个弟子有些古怪，该不会是张无悔那个老东西故意让弟子隐藏修为，好羞辱我等？这倒不像是他的作风。惊雷谷大弟子也不过如此，你们二宗还有没有人上啊？有一个算一个，都是蝼蚁！太嚣张了！我的对各位兄弟们，报仇！报仇！报仇！真大仇！报仇！报仇！报仇！队长！这怎么可能？叶师弟，你脸色怎么这么难看？江师弟赢了，你难道不为他感到高兴吗？当然，我当然替他高兴。要是还没人上的话，这次大比第一可就是我们乾元宗了。极元之地的名额，我们要拿4个。徒儿做得好！两位宗主，不是我们不给机会，是你们不中用啊！单打独斗呢，你们技不如人；群殴呢，你们又输得一败涂地。不过我们宗门呢，也不欺负你们，分别给你们2大宗门一人1个名额。张真人啊，谢门主，暂且忍一忍。现在与乾元宗撕破脸得不偿失，先让他们再嚣张一天。明日进入秘境之后，江湖是死是活，可就是我们说了算。既然是张真人的弟子赢了，秘境名额分配自然由张真人说了算。嘿嘿，没有让2大宗主当众发飙，实在是对不住了啊！
厉害啊，小师弟！这次宗门大比，你可是力挽狂澜啊！没想到你藏得这么深，怎么不早点出手？是啊，你这么强，还看着师姐被欺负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刚才抽他们忘抽你了，就是因为你我才上的擂台。你胡说什么你？你自己做了什么你自己清楚。是啊，叶离，你和江衡的过节只不过是私事，怎么能拿到这么重要的大比上来呢？若不是小师弟，我们恐怕连一个名额都没有。大师兄，我知道错了，这次是我不对，但我绝对对宗门没有任何不利的想法，日后也一定以宗门利益为先啊！师傅，我大老爷们还装可怜，我抽死你啊！嘿嘿嘿，好了，江衡，你明天还要去秘境啊！人呢？带这个猎徒回去，好好反省反省。嘿嘿嘿嘿嘿，江衡啊，你现在到底是什么境界呀？什么境界？这个我也不太清楚啊。啊，不能吧？你现在什么实力？你能不清楚？非要说的话，我应该算是剑仙，毕竟系统这么说的。啊，系统？话说回来，这麻剑系统怎么都没动静？该不会消失了吧？是否开启下一阶段任务？原来还有下一阶段，那当然是开启。获得新任务，拔剑100万次，完成拔剑次数后，将会获得剑圣熟练度。还来啊！哎，江衡，江衡，我问你话呢。啊，师傅，我突然想起来还有点事儿，我先回去了。哎，赶快休息，明天还去秘境呢。大师兄，你有没有注意到师弟的那些动作？你是说拔剑？难道这就是小师弟变强的原因？我倒是听其他弟子说起过，他们管这叫斩天拔剑术。拔剑术？没有。哎，没有。喂，你们两个在干什么？师傅，我们在练习小师弟的修炼方法呀。啊，修炼方法啊？拔剑那不是胡闹吗？那不是，这个方法也许只适合你小师弟，因为旁人根本就不知道诀窍，光拔剑就行了。现在专心于你们自个儿的修为，那才叫根本，懂吗？是师傅，弟子惭愧，是弟子着相了。嘿啊，那你们也下去吧啊！哎呀，这小老头真是看什么看？今天的功课做完了，赶快回去修炼。哎，等等，你们干嘛呢？你们怎么也跟着拔剑啊？大家都说江师兄能在擂台上大杀四方，都是因为这拔剑之术，所以大家都跟着学。不是，我拔剑那是有系统，你们跟着拔。哦，算了，按学学吧。爹，江衡那个今日之术，我一定让他百倍偿还。够了，输都输了，放狠话有什么用？还嫌不够丢人呢？二宗弟子全部落败，你们修炼都修到狗身上去了。谢门主，此事颇为蹊跷，那江衡身上另有古怪。是啊，爹，那江衡几个月前还是
现在变得这么强，肯定有问题。那个废物的确古怪，你们二人与他交手，就什么都没发现吗？哼，连一个都搞不定，叫我怎么安心把天剑门交在你手中？还好，我已经派人传信，叫玉衡出关了，明日秘境之行就由他来领队。这次一定要把那留在秘境之中。吴哥来了，哦，那太好了，他肯定死定了。老夫也派人去叫王默出关了。莫非是谷主之子王默？此番有两宗两大强者出手，那一定死定了。哈哈哈！正是。父亲，王谷主。父亲，先门。恒儿，你已经半不懂事了。不辱使命，此次去秘境即将突破宗师境。我也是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，好，好！如此一来，你们二人的实力在整个南域都已经堪称顶尖强者。若是再进一步，那便是我等宗师级别的存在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，既然如此，明日的秘境之行就由谢家大公子和我儿王默领队，势必要将乾元宗所有弟子拿下。都搞不定，真是丢我天剑门的脸面！哥，我不是……给我闭嘴！没有你这种弟弟。谢大公子，此事你不能全怪谢首席，那确实有点门道。门道？什么门道？我们来时已经打听过，江衡分别就是扶不上墙的腐民，甚至因为资质差差点自杀，就你们两个都搞不定，不是这什么？是谁八戒？是不是那江衡来了？什么八戒？就是那个江衡，这2个月不学无术，成天拔剑，已经成了咱们三宗的笑柄了。你们在干什么？宗主恕罪，我等只是觉得那江衡在短短数月之内提升如此之大，或许和其拔剑有关，想要探究一二而已。滚！再让老夫听到拔剑声，按规伺候。是。我门内弟子竟然在学习那个江衡拔剑，真是气死老夫！爹，你说那的拔剑之术会不会真有些蹊跷？你说什么？我是说，那现在变得那么强，会不会就是因为拔剑？荒唐！竟然将一个笑料当成真的！今后若是谁要在门里拔剑，借你们废一个！好了，明天的事我们自会处理。我与王默现已是半路宗师境，定着的江衡无悔。这俩是谁啊？不好了，师弟，这2人乃是天剑门和惊雷谷的真正天将，实力堪比老一辈强者。据说之前都在闭关，没想到这次秘境之行居然也来了。天骄有那么强？他们很早之前就是先天高手，如今恐怕更胜一筹。你就是江衡是吧？大比第一算得了什么？只不过是赢了一群普通弟子而已，在真正的天才面前根本不值一提。以力之主也敢与日月争辉，我等都不屑于参加大比。真正的比试现在才刚刚开始。废话真多。我说你们2宗门弟子平时修炼都修炼到嘴上了，你也只会成个口舌之快。你跟我狼狈为奸啊！等到了真正的秘境里面，看你嘴巴还这么厉害。
天象变化，秘境门开，弟子们赶快上来吧！弟子们，此番秘境之行，越往深处越为丰厚，但是更深的地方，到现在为止，三宗老祖呢都没有完全的探测清楚，所以呀，你们一定要万分小心。知道，师傅。我就一个问题啊，为什么他也在？哎，江师兄，我知道我们之间有误，但我对宗门是绝无二心的。此次也是因为大师兄无法参加，我才有这个资格的。但我保证一定不会破坏宗门大事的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先别斗嘴了，赶紧去吧。啊，另外2个宗门的人呢？传送到别地儿去了？这里就是秘境吗？那接下来就是寻找宝藏。有仙人进入秘境了。我等潜藏秘境千年，还是被那上界之人给发现了。我早说过，这不是长久之计。哎呀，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呢？啊，下界是不能成仙的。我等一旦离开这里，势必会被上界察觉。要是上界知道我等在此成仙，到时候我们拿什么对抗上界？哎呀，够了够了！既然人家已经找上门了，现在说这些已经晚了，还得想想接下来该怎么办吧。怎么办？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千年以来，我等在这方秘境隐蔽修炼，其实早知道，那早晚会有这一天的。今日我等就去会会这上界之人，我倒是要看看我的惊雷拳法和上界仙人的法术到底有多少差距。罢了，也只能这么做了。吴老道，说起来，你这天剑也有1000年未曾出鞘了吧？这没有生锈吧？哈哈哈哈哈！看来我的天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那便走吧。且慢，师姐。师姐刚刚也在外面看到了，天剑门惊雷谷的人都已经到了，他们要冲着江师兄来者不善。如果跟他一起，恐怕我们会受牵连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是，我们分成2队，这样不管情况如何，另外一队能深入秘境找到宝。你要抛弃宗门？师姐别把话说那么难听嘛。什么叫抛弃？我这是也是为了保存宗门的实力，为宗门好。对啊，师姐，这是最好的办法。那你们走吧，我要留下来，和江师弟一起。师姐，事到如今，你还这么护着他，就这么在乎江衡吗？你胡言乱语什么呢？我在乎江衡，是因为我是大师姐，当然有责任要照顾同师们的弟子了。好啊，你们好自为之。师弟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只顾拔剑？罢了，反正他们也已经走了，咱走吧。走，哎，咱们去哪儿啊，师姐？我来之前已经做过攻略了，在这秘境之处有一所灵药所在，师姐带你去。好。师兄，我们就这么把师姐和江师兄抛弃了，是不是不太好？我都已经跟他说过，是他不愿意跟我们走，万一出什么事儿，那也跟咱们没关系。就连那个谢雨恒和那个王默都已经出关了，他们是冲着江衡来的。师姐是出了什么事儿，那也是江衡害的。糟了，怎么这么快遇上天剑门和接雷谷的人？乾元宗弟子
真是得来全不费工夫。等等，这里只有2个人，江衡那个怎么没了？难道这小子知道我们在找他，提前跑了？跑不跑的，撞了他头门不就知道了？哎，等等，我们无怨无仇，能不能放我们一把？无怨无仇，江衡打伤我弟，你我宗门之间早就谈不上无怨无仇，那也是江衡害的，跟我没关系啊！哼，你也是乾元宗，如此一样，你这疯子！等等，我如果说出江衡的下落，能不能放我一马？哦，师兄，你不能告诉他，这不是背叛同门吗？你难道想死在这里？在这里。人呢？我们刚才没走多久，应该没走。我警告你，不要给我耍花招，否则我不会让你好声好气的走出这个密林。一定，我这就带你们去。走这里，别耍花样，不敢。走。该死的江衡，都是你害的我！要不是你，我怎么会受如此大辱？等着吧，就亲眼看着你被他们碾死！师弟，你看，真的有灵药！哎呦，不错哦！哇！这竟然是一份千年灵药，师弟，有了这份灵药，这次秘境之行可算不虚此行了。等一下！哦，终于找到了！谢兄快看，是灵药！真是得来全不费工夫，不仅找到了灵药，还找到了江衡这个，真是双喜临门呢！你是怎么找到这里的？此乃我乾元宗宗门内弟子才知道的藏宝之地。那可得问问你的好师弟叶离，你竟然通敌告密！师姐，我也是迫不得已，我也是保护同门师兄弟的呀！卑鄙！别废了，赶紧把江衡这个交出来！不可能！怎么就打算躲在这个女人背后当个缩头乌龟？果然是一个！我是，那你弟弟岂不是连你师兄，你还跟他废什么话？你把他杀了不就行了吗？我现在已经等不起了，把他大卸八块！等等，还有件事。还有什么事儿？咱还等什么？弄他！江衡之前就是，如今现在实力这么强，打败我弟，难道你就不好奇这其中发生什么？谢兄这么一说，我觉得这里面确实有些蹊跷。说吧，这几个月是得到了何种机缘，让你实力变得如此强大？我劝你还是如实的告诉我，或许会网开一面，给你个全尸。机缘？什么机缘？别装疯卖傻！要不是机缘，你会从一个万人皆知的废柴变成现在这样？难不成是你自己修炼的？别搞笑！我要跟你说，我是拔剑才变强的，你信吗？你敢耍我！哎，这年头说实话，没人相信。师弟小心，此乃天剑门不传绝学，剑开天门。小子，你能死在谢兄一招绝学之下，即便是死了，也足以为傲了。受死！受死！
你竟然打败了谢玉衡！什么？你只有一招？你是宗师？师弟，你居然也是宗师？什么？这竟然是宗师！太荒谬了！就这水平还想杀我呀？回去再练个几百年吧。哎，要干什么？你都要杀我了，你说我要干嘛呀？别过来！别杀我！想杀别人就要有被人杀的觉悟。别杀我呀！啊！刀下留人！好小子，当我的面杀我宗门中弟子，当老夫不存在呀！你们三位是谁？为什么会出现在我乾元宗境内？小娃娃，你是三宗的哪脉传人呢？我乃乾元宗弟子。哦，不愧是我乾元宗的弟子啊，资质和天性都是绝佳。你就是我天剑门的弟子啦？是。这个年纪就如此修为，还练成了剑开天门，有老夫年轻时的风范。想必你就是惊雷谷弟子了吧？这位前辈，我的确是惊雷谷弟子，不知道您是？你们是三宗老祖？你是乾元宗的慕容老祖？哎，还得是这小丫头聪明啊！三宗老祖？那您就是天剑门无穷老祖？那您是惊雷谷人道老祖？那你就是那上界之人。你要找的是我们，和我的弟子无关。啊！年纪轻轻就突破到了陆地神仙境界，不愧是上界之人啊！不是什么呀，三位老祖，你们是不是有误会啊？他怎么可能是陆地神仙呢？确实不是。堂堂上界之人，竟敢绑架我宗门弟子来威胁我们啊！我？没错，要打，堂堂正正第一场，搞什么绑架威胁？三位老祖，你们误会了，人不是江衡绑的，他是……哎，不是他绑的，那是谁绑的？三位老祖，都是这个小子在三宗大比上欺辱我们二宗，我是为了给门内弟子报仇，所以才把这两个人绑起来给我们带路的。你说什么？我们三宗同脉相承，你这么做就是残害自己人，简直岂有此理！还不快去送绑！我们送绑，赶紧送绑，赶紧送绑！对不起，大师姐，是我们连累了你和江师兄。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，回去再说。你不是上界之人，我什么时候说我是上界之人啊？那你是？他是我师弟，也是乾元宗的弟子，江衡。什么？你是乾元宗弟子？哇！所以我们感应到进入秘境之中的仙人，其实是你。仙？不是什么仙人啊？能在外界修炼成仙，此资质果然逆天呐！岂止是逆天，简直哎呀，简直就是神仙转世嘛！你们几个老登叽里咕噜说什么呢？师弟，老祖们莫见怪，我师弟他是无心之言。哎，没事，小伙子，你是最好的。小友，我管你善用剑，乾元宗不适合你，不如加入我天剑门吧。啊呸！吴老头儿，你个臭不要脸的，你竟敢跟我争夺弟子！师祖，这不好啊！你说不行就不行啊！想让我听你的，等你也成为老祖再说。师祖，这个小子之前在两宗大比上欺辱我们二宗，完全没把您放在眼里啊！是啊，老祖，你让这个加入天剑门，那岂不是丢了咱天剑门的名声？住口！丢人现眼的东西，输了就是输了。人家堂堂陆地神仙侮辱你们，怎么了？没把你们给杀了，已经是莫大的恩赐了。什么？他居然是陆地神仙？这怎么会？他怎么会是陆地神仙呢？你居然是陆地神仙？我是陆地神仙。是啊，小友，我观你一身修为，皆在剑上，
你若愿意，我亲自收你为徒。到时候你在我天剑门，除了我之外，你就是地位最高的人。要是他叫老祖师傅的话，那我岂不是得叫江衡，叫师祖啊？竟然能得到三宗老祖的青睐，这怎么可能？师弟，你真的要答应他吗？我肯定。吴老头，你够了没有？你真的要给我挣脱弟子啊？哼！这位小友，你是我乾元宗的弟子，不如就拜在我的门下。从今往后呢，你就是我们乾元宗除我之外地位最高的人啦。这不好吧？行了，两位，现在当务之急是收弟子的事吧。此子在外界突破陆地神仙境界，必然已被上界注意。现在最重要的事是如何防备上面。站住！你们是何人？来我乾元宗何事？奇怪，怎么突然感应不到仙人气息？难道下界有什么能屏蔽气息的藏身秘境？这群人这是在干嘛？这也不太理解。这难道就是他们的修炼功法？世上还有这样的修炼方法吗？这能修成什么？他们怎么都在拔剑？甚至还有一个人躲在角落里偷偷拔剑。这些下界凡人难道是疯了？这李老道说的对呀，你要不说，我怎么就把这件事情给忘记了呢？老祖，什么上界，什么陆地神仙，我怎么听不懂呢？这位小友在下界成为陆地神仙，势必呢会被上界察觉。天帝掌控上界，麾下有仙人无数，又有强大的仙将坐镇，岂容下界有人坐地成仙？这位小友呢，从此就不能再离开秘境了，否则将会被上界无止境的追杀。老祖，你怕不是在开玩笑吧？真的有上界？不然，你以为我们这三个老不死的为何要躲在这秘境之中呢？老祖莫怪，我就是太担心了。总之吧，你们可以离开，但是他不能离开秘境，否则要是上界找上门，到时候或是就地格杀，或是带回上界审判，就由不得你了。啊！我原本以为剑仙就可以天下无敌了，现在又出个上界，怪不得系统让我继续拔剑呢。这上界还有高手啊！这位小友啊，接下来你就留在秘境之中，其他的事儿呢，就我们三个来处理了。老祖，你们要离开吗？你们先离开秘境，我们随后就到。小友，随我们来吧。既然是三宗老祖，应该没有什么危险。也罢，便跟他们走一趟吧。这里便是秘境的最深处，这里时空扭曲，外界一天，在这里便是1年。小友，从今往后便可在这里安心的修炼了啊！以你超群的资质，定能迅速的提升实力。即便日后遇到上界的上仙，哪怕是打不过，也能自保，全身而退，是吧？此乃悟道石，也可以加速修炼。小友，安心在此修炼便是。即便是上界之人，也无法探寻这里。我等三人便是靠此处躲过上界1000年。那既然此地足够安全，你们为何还要离开啊？我等在此枯坐1000年，实力呢已经达到了瓶颈，再待下去没有什么意义了吗？与其在这秘境中孤独死去，还不如在临死之前去会一会那上界之人。也罢，此事说到底是因我而起，我也断然不会让三位老祖失望的。好，小友有如此决心，甚好。三位老祖还有别的事儿吗？没事没事，小友只管在此修炼啊！我们走。走啊走，修炼修炼啊，好好修炼啊！三位慢点。我去，
此次修炼速度如此之快，我想一定有什么秘诀。我等在此暗中观察，好好学习一番。慕容老道，你还是那么不要脸。还说我呢？你别站在这里嘛！还有你，李老道。行了，别说话了，万一被发现了怎么办？嘘，开始了，开始修炼了。你说这叫什么事儿啊？在外边拔3月剑，好不容易有了一身剑仙的熟练度，结果又惹了什么上界仙帝，还有这算哪门子修炼？这不就关系黑屋吗？算了，既来之则安之。况且3位老祖也不会骗我。狗仙帝，等我拔剑大成，定要你好看！他这是干啥呢？江师弟，江师弟！你江衡成了仙又如何？现在你被上界追杀，连秘境都出不去，看你能蹦跶得了几天！终于出来了，我们得赶紧通知宗主老祖回来的消息。好的，谢师兄，那我跟你一块回去。好，大师姐，江师弟吉人自有天相，应该无碍的。我们还是赶紧回去吧，把老祖出山的事告诉宗主。好，走吧。什么？你们在秘境深处遇到了3宗老祖？是真的吗？你们没骗我吧？回师傅，此事千真万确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3宗老祖竟然没有死，看来我们乾元宗重回巅峰那是指日可待呀！哎，至于江河那个臭小子怎么没回来啊？回师傅，江衡那受到老祖特别关照，允许他留在秘境中修炼。哦，我就说这个臭小子呀，天资不凡呐，能够得到老祖的青睐，哎呀，真是不得了。师姐，你怎么不和师傅说真话？叶离，住口！哎，什么意思啊？回师傅，师祖将师弟留在秘境中修炼，并不是看上他天资过人，而是他得罪了不该得罪的人，不得已才躲在秘境中。什么人？上界啊？你说什么？叶离，你在说什么？师姐，我这是为了宗门，大家有权利知道真相。哎，让他说。师傅，3位老祖说必须将师弟留在秘境中修炼，他一旦出来，就会遭到上界仙人的追杀，甚至连累整个宗门。事关重大，才将江师弟留在秘境中。君如，他说的可是真的？确有此事，但这也另有隐情啊。行了，你不要说了。师傅，江师弟也是身不由己，但此事真的不关他的事。与他无关，当然有关系了。这么重要的事儿你都不跟师傅说啊？你还当我是师傅吗？你真以为师傅我是贪生怕死之辈呀？好了，这个江衡这个事儿呢，先放到一边。老祖既然要回来了，那我们一定要好生的准备准备啊，迎接老祖的回归。不是师傅，这事这么算了？当然不能这么算了。等老祖回来以后，我再慢慢的给这个臭小子教训他。不是，这，哎呀，等他回来。张真人，恭喜了！等老祖回归，要不了多久，乾元宗必将再度辉煌。嘿嘿嘿，先上门见外了，这也不是我乾元宗自个儿的事儿啊。3宗老祖回归，那是我们3宗的大喜之事。不久的将来，我3宗便会重回1000年的巅盛时刻。哎，这俩人就是老祖？这看着也不像。这是谁家老祖啊？何人在台上，竟敢扰乱我3宗大典？3宗，区区蝼蚁吧！大胆！你究竟是何人？竟敢如此诋毁我3宗！从未见过如此狂妄之人。从这一刻开始，难遇再为你2人容身之地。一群无知的生灵，井底之蛙，也配知道本座的名号？原来你们是上界之人。哦，你倒是挺有眼力。张真人，你说什么？他们来自上界？这不可能！啊，不知上仙降临，有失远迎，刚才的事情还请上仙见谅。什么上界？什么真仙？张真人，你也疯了吗？这个世界上
早已没有陆地神仙。你们这两个妖人，打扰我们迎接老祖也就罢了，既然还妄想用上界仙人诓骗我等，当我们是傻子吗？王谷主，别再说了，这二人恐怕真的是上界仙人。谢兄，这张无悔老糊涂了，怎么你也信了这两人的鬼话？他们说来自上界，就来自上界吗？无知的蝼蚁！这是什么力量？他们没有说谎，他们真的是上界仙人。这些还请上仙高抬贵手，放过我们吧！还请上界仙人原谅我等以前的冒犯，我等对上界一直心怀仰慕。我也是。上仙降临，不知所谓何事啊？我二人来此下界，只为了寻一下界成仙之人，他就在你们三宗之中。如实告诉本尊，你们最近三宗是否有人成仙？他们果然是来找江衡的，不行，此事一旦暴露，江衡必死无疑。回上界仙人，此界没有人成仙。上一届的陆地仙人还是要追溯到数千年以前。是吗？你们仔细想想，最近是否有什么奇异的事情发生？我等奉先帝之令下界查看，只要你们能说出这名人仙下落，并销毁其成仙之法，其他人等可以继无不咎。我想上仙是误会了，这一届绝对没有陆地人成仙。是不是误会？让我等查了就知道。你说仙人找的会不会是那小子？你是说江衡？不会吧？难道他真的有仙法？是不是仙法不重要，但这事儿和我们根本没关系，何必替乾元宗背锅？有道理。回禀上仙，最近的确有一事颇为蹊跷。有一名乾元宗弟子，此人数月之前还是一个，如今却击败我二宗天骄，赢得三宗大比，更是成为第一。是的，上仙。细细想来，此人的确身怀大秘密。哦，乾元宗宗主可有此事？回上仙，的确有这么回事儿。我那个弟子只不过是在三宗大比中取得了第一，就比他们那个弟子强那么一点点，怎么可能跟陆地仙境界沾上边呢？不，我可以作证，江衡确实已经突破了陆地仙境界，这是三宗老祖亲口所言。我也可以作证。诸位，不要信口开河，捕风捉影啊，胡说八道。张真人，此事千真万确，你若不信，可以问问你弟子。他们的确在秘境中亲眼所见，没有此事。师姐，此事事关重大，还是不要替江师弟隐瞒的好。师父，老祖说过，江师弟已经突破陆地神仙了。乾元宗那个废，那个臭小子，竟然真的突破了陆地仙境界。你们确定吗？是的，谷主。此前怕你们不相信，本来是想等老祖出来后再告诉你们。但是上界仙人来了以后，我觉得还是把事情先说出来比较好，免得被江衡连累。所以，你们说的那个江衡，他现在在哪儿？回上仙，江师弟还在秘境之中。叶离，师姐，我这也是为了江师弟好，有什么误会，还是跟上仙说清楚为好。我相信上仙一定会明辨是非的。你很不错，多谢上仙夸奖。江衡，这次你还不死？你们说的这个江衡，他是如何修炼成仙的？可有成仙之法流传？回上仙，此人平日里只知晓拔剑，从未见他修炼过。拔剑？是的，就是反复拔剑。你莫不是在诓我？拔剑算什么修炼之法？我们要的是真正的修炼成仙之法。不敢欺瞒上仙，事情就是这样。
哎呀，谢门主还有王国主，这种话你们也信呐？哦，拔剑就能成仙呐？要是这样的话，那我还是先帝呢，我。大胆！我不是有心冒犯，实在是他们说这事儿有点太匪夷所思了。没错，拔剑成仙之法，本座闻所未闻。你们两个还有何话可说？上仙，我等所言句句属实啊！事到如今，还敢哄骗我等？完成一半了，还得继续努力。这小子一直在拔剑，你们看出什么端倪了吗？没什么发现。我们会不会选错人了？接下来该怎么办？都到这一步了，还能怎么办？相信他就是了。罢了，只能如此了。哎呀，我们也该离开了。时隔千年，我们从来没有离开过秘境，也不知道外界现在什么情况了。不错，我的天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那我们就会会上界之人。上仙，我等真的没有欺骗上仙呐！大胆，还敢狡辩！上仙，为何如此啊？这便是冥顽不灵的下场。真正的成仙者在哪儿？还不如实找来。上仙，成仙的真是江衡啊！我下界蝼蚁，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儿。你们上界的人是不是有病啊？我说的可是实话。还敢顶嘴？上仙，我们说的都是实话呀！够了！既然你们还不说实话，那就莫怪本座无情。乾元宗弟子依靠修魔道尽数成仙，违反天条，其余二宗瞒而不报，严坐处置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我怎么有种被天地厌弃的感觉？此乃是上天的旨意，一旦先旨，我们将万劫不复。上仙，冤枉啊！这和我们真的没有关系啊！都怪江衡这的货，他自己躲在秘境中修炼，害得我们也受牵连。江衡，师姐，我们完了，都怪那江衡。师姐，你为什么打我？我为什么打你，自己心里不清楚吗？要不是因为你，我们怎么会沦落到这一步？师姐，这和我有什么关系？难道不是因为他江衡惹怒了上界仙人，我们才会受到牵连？江衡犯的错误，为什么要所有弟子和他一起承担？你太自私了。我自私？那江衡就不自私吗？他让我们在外界承受上界仙人怒火，而他却在秘境中修炼。够了！师父，你也站在江衡那边。叶离呀，叶离，你怎么这么糊涂呀？到现在你都不明白，就算你说的真话又如何呢？上界的仙人怎么可能放过我们乾元宗呢？下界之人禁止成仙，怎么可能放任这些我们知道内情的人继续的活下去呢？你这什么意思？此乃天道之意，对任何靠修炼魔道尽数成仙的，都是零容忍。住手！老祖，尔等拜见老祖。三位成仙者，此界果然有秘密，感谢老祖出手相救啊！都没事吧？尔等没事。你们就是三宗老祖？下界之人拜见上仙。你们三人可知罪？二位上仙，凡事都要讲个证据，难道上界之人就可以肆意妄为，胡乱定罪吗？天规如此，荒唐！老祖救一救我们呐！是啊，老祖，
这和我们没关系，都是那江衡。你给我闭嘴！老夫的脸都被你丢尽了。老祖，此事真的与我等无关啊！犯了天条的明明是乾元宗的江衡，错不在我们呐。哎呀，慕容兄，让你见笑了。哈哈，无妨。说起来，也是我等离开时间太久了。三宗传承千年，虽然是一脉相承，彼此之间难免会心生嫌隙。哼，你们三人继承陆地神仙，那他妈三宗自然脱不了干系。今日三宗就此覆灭吧！哼，老祖误我，你气杀老夫也！老祖，你消消气，我没有那个意思。等等，怎么了？还有一个成仙者，打破下界规则枷锁那个人到底是谁？上仙，这是何意？哼，别想瞒得了本座，尔等不过是个普通的陆地神仙，就凭你们的实力，还真以为能惊动得了先帝吗？哈哈哈哈！上仙说笑了，我等在秘境之中修炼，什么规则枷锁，老夫分毫不知。死到临头了还敢嘴硬，现在把人交出来，我还可以饶你们一命，否则今日在这的三宗之人都得死。好。什么上界？就是一群欺压弱小者，下界不能成仙，分明就是你们害怕下界之人成仙，威胁上界的地位。大胆！下界不得成仙，乃是天地仁慈。若是下界人人都能成仙，长此以往，下界的灵气必然会越来越少，最终直至生灵涂炭。哈哈，我等又不是3岁稚童，这样的话就没必要拿出来诓骗我们了吧？下界之人无穷，都得向上仙持教。下界蝼蚁，不自量力！哎呀，他们就是真的上界仙人，三宗老祖都不是他们的对手，我们完了，彻底完了！不自量力的下界蝼蚁，你们的陆地神仙在我上界，不过是个刚刚踏入天宫的仙兵罢了，在我们这些仙将面前，宛若云泥。你们只有这点本事吗？还没完呢！李老道，还能站起来吗？还行。2人合力，替吴老大争取时间。好。老道友，好了没有？我这一剑诛仙！什么？原来我天剑门的绝学不是展开天门，而是这一招诛仙。难道吴老祖今日真的能诛仙？请上仙赴死！一群蝼蚁，竟敢伤到本座，岂有此理！老祖最有力的一击，竟然让天上的上仙才受那么点伤。完了，我们彻底完了。老祖，怎么样？情况不容乐观，你们早做准备，我们替你们争取时间。老祖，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走啊！从此以后，再也没有南域三宗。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老祖，只有这样了吗？老夫闭关这么多年，连仙人的一招都接不下，真是可笑啊！啊，
老祖，正如慕容老祖所言，走吧。师姐，我们快走吧。不走。师姐，你疯了！三尊老祖死后，下一个便轮到我们了。那我也不走。你要是怕死，你就自己走。你留在这儿也没用，留在这儿也是死啊！哎呀，算了算了算了，我才不和你们一起死呢！谢问主，王谷主，真没想到大敌当前，你们竟然选择了留下。张真人，别以为只有你不怕死，我可是千剑门门主，绝不会让自己的下半辈子苟且偷生，惶惶不可终日的活着。我也是，哪怕是死，我也要以惊雷谷谷主的名义去死，好歹也算被上界仙人诛杀，不丢人。看来你们已经准备好赴死，我再说最后一遍，交出打破下界规则枷锁之人，否则今日也是你们的死期。老夫已经说了，我等在秘境之中修炼，外界之事一概不知。好，好，好，敬酒不吃吃罚酒，给我死！这就是你们上界仙人最强的实力。你以为不告诉我就没事了？等你死后，刚刚走的那些弟子应该愿意告诉本座一二。那我就告诉你，打破下界规则枷锁的人，正是老夫。确定？是我。还在耍本座？老夫已经说实话了，信不信由你便是。在本座面前耍小聪明，去死有道！你已完成拔剑100万次任务，获得剑圣熟练度。啊！哎呀，终于完成了，也不知道外界怎么样了。如果像3位老祖所说，上界人肯定不会放过，更不会放过千元宗。我得去看看。别跟他废话了，青龙。做的耐心已经到了极限，既然你们一心求死，那本座便成全你们。且慢！小妖，你来干什么？我要是不来，你们就都死了。师弟，你来干什么？连三宗老祖都不是上仙的对手，你赶紧走啊！小友，老夫最强一击，也只是让上界仙人受了点小伤而已。你不是他的对手，速速回到秘境，或许还有一线生机。安心了，我能解决。你在胡言乱语什么？你赶紧走！江小友，老夫真的不是跟你开玩笑，上仙的实力完全超出了我们的预料。你刚刚突破，根本不是他们的对手。等你提升以后，再替我们报仇。走吧，我们给你争取时间。我说话意思你们没听懂吗？我说我能解决。难忘的下界蝼蚁，本座在此，你也敢口出狂言？你是谁啊？本座乃上界仙将青龙，看来你就是那个打破下界规则枷锁之人。规则枷锁？还在装？无妨，待本座将你抓回上界，交由天地处置。不是，我是真没听懂你说的什么呀。行了，本座也无心再听你狡辩，无自量力。啊！
我没看错吧？江恒，你竟然打败了上界真仙！谢门主，是不是我们眼花了呀？哼，你们没有眼花，确实是我乾元宗的弟子，我的好徒儿江恒打败了上仙。江小友，你现在到底是何实力呀？这怎么可能？没什么是不可能的。你究竟是什么人？我，一个普普通通的乾元宗弟子吧。下界怎么会有你这样的人存在？你不知道的事儿还多着。等等，你要干什么？你说我要干什么呀？你不能杀了我，要是杀了我，贤弟定不会放过你。还要杀我？那让他来呀！百虎帮我！你不能杀他，否则你会彻底的出走仙地。废话真多。你竟然真的杀了他！我不但要杀他，我还要杀你！你说什么？贤弟不会放过你的！哎，这话怎么都跑得挺快？这还是我认识的那个师弟吗？他居然这么厉害！解决了。还真是英雄出少年呐，小友，老夫真是小觑你了。谢谢你救了我和我儿子，也谢谢你救了我们。哟，谢门主、王门主，没想到有一天还能听见你们俩说谢谢。嗨，小友说笑了。哎呀，好了，都不要高兴得太早了。哈哈，小友啊，方才上界仙人的话，我想你也听到了。那上界不光有他们，还有一位最强的仙帝坐镇呢。是啊，先帝的手下就如此强悍，无法想象那位先帝该有多强。师弟，你还是快跑吧，跑得越远越好。是啊，那先帝的实力根本无法揣测。怕什么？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呗。哦，难道小友有对抗先帝的办法了？现在还没有，不过很快就有了。那你的意思是？你已获得剑圣模板，开启新任务，拔剑1000万次可获得剑神模板。在秘境深处这么久，我可不止完成了拔剑100万次，就连新任务拔剑1000万次也快完成了。要不是担心你们出事儿，着急出来，现在的我根本就不怕那个什么先帝。难不成江衡小友的拔剑术真的有蹊跷？回去定要研究研究。难道这拔剑真的能成仙？回去试试。青龙和白虎下界这么久，事情还没有解决吗？白虎仙将，是谁把你打成这样的？白虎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青龙呢？回先帝，青龙他死了。青龙死了？是谁干的？难道是一界的漏网之鱼？不是他们，是那个打破规则枷锁的下界仙人。这不可能啊！区区一个刚突破的人仙，在我上界也不过只是一个小小的仙兵，怎么可能杀死仙将？到底发生了什么？
如实告诉本座。你的意思是，这下界除了有那个打破规则枷锁的人仙，还有其他3个人仙，而这个打破规则枷锁的人仙，甚至一招就重伤了你和青龙。回禀先帝，正是如此。一个小小的下界竟然出现如此存在，这不可能啊！先帝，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既然你和青龙都失手了，再派其他人下去也没有意义。先帝，那这件事就这么算了？当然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本座亲自去看看。什么？先帝竟然要亲自动手？自从先帝当年大破魔族之后，他已经上万年没动过手了。难得看到先帝有如此养心，这人能死在先帝手上，倒也是他的福气。既然是先帝本人亲自出手，定能将此子拿下。这老夫都拔了一晚上了，怎么还看不出来这拔剑之术有什么门道？是不是姿势不对呀？姿势？我观江小友拔剑之时没有任何限制，想必对姿势也应该没有限制才对呀。这就奇怪了啊！哦，咱们几位老祖也开始拔剑了，你们有没有任务面板？拔吧，一拔一个不吱声。师弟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没事啊。你怎么了，师姐？这么着急？我来找老祖，出事了。什么事儿？上级人来了？不是，是北域武芒。北域武芒？这北域与南域素来是井水不犯河水，他们来干啥？他们是为了秘境，也不知道是谁把3宗秘境的消息传了出去，结果武芒号召了大量高手，想将秘境占为己有。看来这1000年过去，外界早就忘记了我们南域3宗的威名了啊！这些事情要由现任宗主去解决吧。咱们继续拔剑，继续修炼吧。我也去。既然小友要去，那我也去。那我等就不去了啊。咱们还是继续研究研究修炼之术。修炼。小友，请一块儿请啊！先帝，您来这里做什么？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。那下界人仙能够斩杀青龙，其必有过人之处。本帝对此很感兴趣。先帝对此人竟然如此看重，狮子搏兔，义勇全力。先帝的实力高深莫测，却还有如此心胸，佩服佩服，真不愧是您。好了，马屁就不用拍了。关于此人的消息，你还知道多少？说起来倒是有一事，此下界人仙修炼之法颇为奇究。据说本人乃是一介废柴，平日里很少修炼，只是每日拔剑，好似着了魔一样，也因此被不少人笑话了许久。谁知后来居然真的拔剑成道，也正是那时斩断了下界的规则枷锁。拔剑成道，这世间竟还有如此成道之法？先帝，你真的相信？可这是不是太荒谬了？我亲自试试，谁知道？盟主，这里便是南域3宗秘境的入口了。这什么秘境入口？我怎么什么都看不到啊？秘境只有特殊时期才会出现的。
原来如此，怪不得南境三宗每隔一段时间都会出一批武力强悍的弟子。好小子，只要你的情报准确，下一次秘境开盘必有你一席之位。多谢盟主。确定南境三宗真的没人了吗？当然了，我亲眼看见上界仙人下凡，诛灭三宗。幸亏上仙仁子是诛杀首恶，我才得以逃跑出来。是，这一次连上仙都亲自降临，看来这一次三宗真是没落了。从今往后，南北两域都将由我武行掌控。是谁口出狂言呐？哎呀，简直是痴人说梦啊！宗主，你们没事儿？张无悔，你个老东西，你还没死？这么年轻眼睛就瞎了啊？还在这说什么笑话呢？我不是活得好好的吗？啊！哎呦，这说三宗都已经覆灭了吗？现在什么情况？盟主，我不知道，我亲眼看见上仙下凡，这三宗应该被彻底覆灭才对呀！我就是你说的覆灭了。我知道了，他们是鬼魂，他们是鬼魂！哎呦，睁大你的眼睛，看清楚！没用的东西！叶离，我竟没想到你是这种人，你居然带着万人来燃制我三宗秘境，你对得起宗门对你的养育之恩吗？什么养育之恩？你们平日里对江衡如此照顾，可有半分心思在我身上？不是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都没说话。你小子是入了魔障了你！闭嘴！你个老东西，张口闭口教育，你以为你是谁呀？你个孽障！张无悔，看来你这师傅当的不够格呀！啊，弟子无能，让老祖见笑了。叶离，你怎么敢对师傅这么讲话？什么师傅？即便你们来了又如何？如今秘境已让北域武盟知道了，我劝你们识相点，赶紧把它交出来。没错，张真，所谓天才地宝，当有能力者居之。你有这等好东西，怎么不早拿出来跟大家伙分享一下呀？分享？悟空人，恐怕你没有那个福分吧？啊，回去再等1000年。哪儿来的老东西？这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张老道，你是不是以为有你这么几个人，再加上这个土埋半截的老东西，就能守住秘境啊？你就是江衡吧？那个只会拔剑的。我拔剑招你了？就是一点上进心都没有，整天只会拔剑，玩物丧志。老道，乾元宗有这样的人，你是不是眼瞎了呀？不是，你有没有素质啊？怎么还人身攻击呢？我，乾元宗连这种都招，我看你们不如趁早解散算了。怎么了？我说错什么了？你张老道是不是识人不明？哎，江师弟，不要气坏了身子，为这种人不值得。吾皇人，我确实是识人不明，但是呢，不是江衡，而是这个逆徒叶离。啊，你，吾皇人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请你带着这帮人立刻马上滚蛋，永远不要惦记我的三宗秘境，否则的话，我就对你不客气。张真人，我知道你武功高，但你武功再高，能高得过我武盟10大高手吗？我这次带来的都是武盟最强精锐，你拿什么赢？就这几个臭虾米、烂鸟蛋、井底之蛙，也敢冒充武林高手啊！上！哇！张真人，你什么时候上升的大宗师？师傅，你又突破了。有什么奇怪吗，徒儿？为师本来就是宗师境界，再加上这一路的遭遇呀，为师颇有几分感悟，
突破大宗师不是理所应当的事儿吗？师傅，我听老祖说过，这大宗师之后便是以武入道，超凡脱俗。这么说，您快要成为陆地神仙了？哎呀，徒儿啊，还早着呢。再说，就算我是陆地的神仙，那又怎么样呢？我也比不上上界之人呢。张真人，你是不是以为你是大宗师，我就拿你没办法？白玉盟主，我师傅已经说得够清楚了，还不赶紧走？走？我为什么要走？我还没有得到秘境呢。耶，你个还不死心呐？张无悔，你是不是以为你有大宗师的力道，就能所向披靡了？你竟然也是大宗师？现在还以为自己无敌吗？大宗师有什么了不起的？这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老夫慕容生，我管你是谁！别碍事儿，要不然我连你一起收拾。哎呀，看来这千年过去，北域早就忘记了我慕容生的名号。你到底是谁？你倒不知道我是谁，也敢染指我三宗秘境？此人气度不凡，难道真的是什么高人？这群人眼中没有丝毫慌乱，自信的过分，恐怕的确有什么依仗。好，我就给你张真人一个面子，秘境继续归你们三宗所有。不过，我们北域也得要几个名额。给我几分面子？我呸！你算老几呀你？敬酒不吃吃罚酒，我刚才给过你们机会，是你们不知道珍惜。哼，土鸡瓦狗！好，等会儿我看看你的口气大还是你的本事大。老祖小心呐！老夫还用你担心呢？嘿嘿，老祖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让您下手轻那么一点点，别真把他们都打死了，不然北域的秩序就乱了。留几个活口，告诉他们北域之人什么该做，什么不该做。狂妄！你到底是谁？老夫行不更名，坐不改姓，慕容生。少骗我！我怎么没听过南域有你这么一号人物？老夫还用骗你啊？你是乾元宗弟子，你知不知道此人是谁？这是我乾元宗老祖。乾元宗老祖，你耍我！乾元宗老祖早已逝去千年，怎么可能还活着？乾元宗有这么厉害的人物，你为什么不早告诉我？你是不是想害死我？您真的是乾元宗的慕容老祖？正是老夫。老祖恕罪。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这都是叶离指使我的，真的不关我的事啊，老祖。哼，老祖，滚吧，悟狂人！以后你要是再敢踏入我南域半步，我打得你满地找牙！多谢张真人，多谢老祖不杀之恩。我这就走，我走，滚！至于你妈叶离，也太让为师失望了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不再是我乾元宗的弟子。我的内力被废了。我已将你在我乾元宗所学的一切武功全部拿回，你以后好自为之吧。叶离，师父不杀你，也是法外开恩，还不赶紧滚！
你是什么人？我只问一件事情，你想不想报仇？报仇？我当然要报仇，这就让江河付出代价。很好，那就去一个地方，帮我做一件事情。什么地方？三宗秘境。快了，任务终要完成了。我去，那是什么？师姐，你怎么了？师弟，秘境出现问题了。秘境？是不是那什么北域五狂人又回来了？不是，这次是秘境内部出现了问题。秘境内部？看来这秘境有秘密。师弟，师傅们他们都已经过去了，我们也赶紧去吧。好。叶离，你想干什么？你是什么人？为什么要觊觎我三宗秘境？三宗秘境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本来就是我的东西，你以为是谁创造了这处秘境？难道你是？不然，万载之前，我魔族被上千击败，无处可去，我便创造了这处秘境，将所有魔族子弟送到秘境最深处，借助那里的时空紊乱，隐藏气息。魔族？我怎么不知道秘境深处还有魔族？哼！区区凡人岂能发现我的魔族身影？今时候到了，我魔族终于可以回归了。哼！先帝这是怎么了？回来之后便一直把玩这把剑。难道是先帝大人新炼制的仙兵？但那不过是一把下界普通武器。猜这么多，干嘛不直接问白虎大人呢？这就是那名下界仙人所使用的修炼之法。白虎，你没开玩笑，这是修炼之法？拔剑也能成仙？那咱们辛辛苦苦修炼是为了什么？我也不相信，但先帝觉得事出蹊跷，所以要找出那人的成仙之法。哼，白虎，这就是你说的修炼法，根本就是在戏耍本帝。臣不敢欺骗先帝。罢了，也不是你的问题，是本帝太敏感，竟然相信拔剑能成仙，简直是荒谬。下界发生什么事？看看下界发生什么事。陈灵旨。先帝大人，不好了！下界魔妻肆虐，群魔出世。什么？不可能！这些魔界余孽不是被我们尽数斩杀了吗？看来当年还是有一群漏网之鱼。先帝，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一群藏头露尾、苟且偷生之辈罢了。如今回来，又能有什么用？先帝所言极是，当年您能够消灭魔族，而今也一样。今日就让这群魔族彻底覆灭！啊！龙族小心！哼，区区陆地神仙，在我面前还不够看！你到底要做什么？你很快就知道了。现在该你了。我要怎么做？拿着这颗承载我魔族所有魔气的魔珠，你将会改变为先天魔体，到时候我便能借用你的肉身重临世间，是吗？愿意？不，我愿意，但我有条件。什么条件？杀了江衡。你放心，这里所有的都要死，这里所有的人都要死。
不好，赶快阻止他们！好，老祖，怎么办？还能怎么办？赶紧撤离，回去再想办法。好，也只能这样了。想走？完了，今天你们一个都走不掉。张真人，当初你将我逐出师门的时候，可曾想过会有今日？你个逆徒！叶离，你想干什么？难道你要欺师灭祖吗？老祖，本座行事，何须向你解释？够了！贫道的确真的很后悔，早知道你是如此的丧心病狂，当初我就不应该心慈手软，应该将你碎尸万段。很好，你成功激怒了本座。既然你想死，本座便成全你。呀！呀！国贼休想！怎么收手了？你不是想要我的命吗？本座改主意，就这么简单让你去死，太便宜你了。本座要慢慢折磨你。你这个恶魔！本座本就是魔，如此猖狂，就不怕上界的人知道？让他们发现，那岂不是更好？本座本次归来，就是要报你们当初杀魔族之仇。江衡呢？他为何没来？不好，快通知江小友，让他别过来。别想着通风报信了，省省了，此处传不出任何消息。既然他们没来，本座等着便是。这股气息着实可怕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让老子他们现在怎么样了？师弟，你说，我总有预感，师傅他们是不是出事了？师姐，你放宽心，还没到地方呢，具体什么情况谁也不知道。多谢师弟，还好有你在。什么？没什么，我们赶紧走吧。走。虽然这么说，但我心里总有点不祥的预感，得赶紧把任务完成了。你说，如果我把你变成我魔族的一员，是不是很有意思呀？魔族贼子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就喜欢看你这副想杀我却杀不掉我的样子。你等本座将三宗全部同化为魔族，届时我要带着所有的魔族杀上上界。一群苟延残喘的小小之辈，也敢大言不惭！你们终于来了。一个当年侥幸逃脱的魔族分支而已，也配称魔主？我们魔族本就是以强者为尊，谁强谁就是魔主。现如今魔族这一支，我就是最强，自然就是魔主。一群野兽而已。先帝，你如此隆重，竟是将仙宫所有仙将全带来了。所谓何事啊？当然是为镇压你而来。先帝想要镇压本座，就凭你带的这些人不够。有本帝足矣。贼子猖狂！先帝，臣请命诛杀，罪臣魔族。藏头露尾的鼠辈，你也配叫板先帝？找死！不用先帝出手，有本尊在，足矣。怎么回事？怎么动不了？
出去！魔道贼子，你岂敢伤我仙将？本座杀了又如何？本座不光要杀他，还要杀你们！白虎，你没死，差点吓死我！到底怎么了？他已经不是白虎了。先帝大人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白虎不是好端端的站在那吗？诸位，还不快欢迎我魔族新成员！果然是魔族，还是这般毫无底线。不过就算加上白虎，也不过区2个人，真以为能赢过本地？谁说我们只有2个人？现在该轮到你们了。趁现在，走，快走！找死！老祖，既然如此，那本座就先杀你。圣贤，我求你了，赶紧救救老祖吧！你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他们私自成仙，早已违反天界规定。本地没杀了他们就不错了，你还想让本地救人？什么？你身为天尊，见死不救？难道天规比人命还要大吗？本地做事需要你教。住手！江河，你终于来了！本座等你很久。江小友，你来干什么？赶紧走！金荣，带着江河走啊！哎，既然他要找我，那我干嘛不留下来？你说是吧？夜离，把他们放了，我留下来。你觉得你现在还有资格跟本座谈条件吗？那我走。老祖，师傅，江河，你大可不必如此。我等已经活了上千年，都活够了。徒儿，都是为师没用，也累了你。无需多言，你们快去疗伤吧。师傅，你脸都晒伤了，你出门应该擦点我给你的防晒啊！今天太阳这么多。哎呀，这孩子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开玩笑？你这样明天起床我脸够了。行了，你们快走吧。教师弟，既然如此，那就万事小心。你就是江衡，你就是那狗先帝。本地古若尘，就是你杀了本地的仙将青龙。是我，本来上次连这货也想杀你，可惜啊，他跑太快了。哼，好胆色！在本地解决了这头魔族之后，再好好审问你。江衡是本座的猎物，一定要本座亲手杀了。本地开口，一言九鼎。和我抢人还不够格。那本座倒要试试先帝的高招了。魔族小辈大言不惭。江衡，不要再拔剑了，再拔剑，本座剁你的手！快点！到底在搞什么把戏？快点！竟敢无视本座，当你还在乾元宗吗？够了，不要再拔剑了！说拔剑，本座非不让你拔！完成拔剑1000万次，你获得剑神熟练度。找死！
这不可能！刚才发生了什么？先帝，此人竟然以一剑便重伤魔主，简直不可思议！下界竟有这种存在，他到底是如何变得这么强的？难道那拔剑之法真的有用？这也太荒谬了！你是怎么做到的？你之前明明是个，现在怎么可能打败本座？想知道？告诉本座你是如何做到的？因为我是卦，卦是什么东西？你不懂，反正我的数值已经拉满了。就是在骗本座！刚刚那一剑绝对用了全力，去，给我杀了他！好啊，上回让你跑了，这次绝对不放。这不可能！遗言说完了吗？说完，该你上。当然没有。哼，我恨你！为什么每次都是你得到？骗你的，我根本不想听。怎么，你还想对本帝动手不成？来都来了，一块上路吧。好志气，那就让本帝领教你的厉害！先帝出手便是法相，这小子死的也算值了。这么多年，先帝从未全力支持，这次既然破例了，这不可能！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想学吗？我教你啊。真的？但是你得做一件事儿。什么事情？修改天条。回先帝，自从修改天条，让下界可成仙之后，不断有下界突破，一些下界人选择留在下界，但更多的下界人选择飞升上界，咱们这块人满为患了。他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先帝，先帝！把他们收入天宫，安排官职，这件事情就交给你做了。我？那先帝您呢？没看到本帝正在修炼吗？剑也能修炼？师弟，你去哪儿？随便逛逛。我陪你。走。都准备好了，1、2、3。自从那天之后，三宗恢复收徒，如今总算慢慢恢复了人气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如今我已经是此界最强，进无可进了。系统，派点别的任务呗。你获得新任务拔剑1亿次，完成任务奖励剑道道果。不是吧？还来啊！